小声的掌声，谢谢严老师的热烈。那刚刚他没有来说课，我们现在让他说一说他这一堂课他上课最原先的设计，然后他上课的心得哈。来欢迎严老师。好，校长还有在场的各位老师，今天非常谢谢你们来帮我来看好，来看一下这堂课。好。然后就是说，在整个上课之前的设计，因为我们原先接触到的议题就是在难民的议题。那当开始接触到难民这议题的时候，我就在发想说，怎样才可以结合到跟我们地理学有关的部分，包含了位置，包含了人地的互动。那时候我一开始最早的发想，其实就是大家现在看到这个题目，就是东欧的他们难民路线的一个选择。那可是，在难民路线的选择，后来看了整个课程的内容之后，去想说，这样好像会花太多时间在太琐碎的东西，我还是想要把它抓在一个跟课程相结合的部分。所以我觉得这个难民的部分，我后来整个课程的设计，我把它当作是我们在学完东欧之后，要帮整个欧洲做一个大混整，然后刚好可以借由难民这个议题，然后来看过整个包含了他们的东欧的人文还有位置的特性，然后包含了它的西欧跟北欧的人文的特性，然后还看整个欧盟的共同的合作机制。那这些合作机制之下，所以它所产生的一些问题，也在这难民里面就是可以看得出来。所以这是我一开始的学习设计的一个思考的历程。那整个决定要做这样的设计之后呢，那刚好本身刚好也在用一个简报软体，这个简报软体叫飞机。然后飞机的话，它的地图刚好有世界地图。那这些地图的话，刚好可以拉到我们整个欧洲把它放大来看。那所以其实每一个框、每个图框、每个问题的设计，刚好都有在那个位置上面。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当难民到达哪里的时候，他们面对的问题是什么，然后他们跟这个地方的人地互动产生了哪些相互之间的影响。那所以就是透过这样一个历程来检视欧洲不同区域的一些特色。那这些特色在跟难民之间，他们所形塑出来的一个问题，还有他们的什么冲击。所以我就透过这样的课程设计，然后刚好也有融入，就是在上学期我们领招回流的时候，刚好请到高雄团的一个郭敬成老师。那郭敬成老师有带来一些方式来，就是来当做课堂的活动，它就是水果问题有没有？那我这次使用的一个桌游的互动叫做有或没有。这老师在可以带回去现场来用，就是在看影片的时候。那 hit 的话呢，代表就是挑战影片里面有出现的。有出现的话，就是只有加2分。那这很简单嘛，只要有出现就可以加2分了。然后第二个是 miss 的话，你们可以去挑战别人没有看到的东西，所以你们就要看得比别人更深入、更细致。所以 miss 的话就挑战没有出现的部分。那没有的部分，假如有超过一半都没有看到的话呢，他们就可以加5分。然后最后一个部分呢，就是 hit or miss， 他可以自我选择，看他要保守一点的，还是要怎么样大胆一点。所以学生透过这样的互动，那其实他们就可以比较专注在看影片。所以我们其实可以发现，学生在看影片的过程其实都非常的专心，而且最后还花2分钟的时间，让他们彼此之间去交换、聚焦在影片里面的内容。然后最后我也有用就是提问的部分来串出整个这部影片跟整个课堂的关联性，主要是在哪里？这是我一开始的课程设计。那我原本课程的延伸跳跃部分是在最后面的公民行动方案。那其实，在上礼拜我在介绍，在我们学校我们其实有先上过一次。那后来我就发现，如果要讲公民行动方案的话，时间上会非常的吃紧，而且给学生自己去思考的时间、讨论思考时间可能会没有那么足够。所以我后来延伸跳跃，其实就是放在什么欧盟的部分，就包含对欧盟的正反面的冲击。那其实这一点学生还是有一点比较不能达到那个层次，因为他大部分都只看得到正面的冲击跟比较表面的不好的冲击。那其实他点出一个欧盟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他想要达到一个政治跟经济的统合，可是政治跟经济的统合，这些国家他们没有去注意到这些国家彼此之间的差异。那所以包含了像是欧元或者是像是申根协定这其实这几年都是欧盟国家他们抛出来一个议题，说在合作上面没有那么顺畅，主要原因是什么？所以我是希望学生可以来
看到这个层面的部分。那大概只有1/3的学生他可以想到这两部分而已。那大部分的部分都是在比较表层的部分，就是影片里面讲到正面主题跟影片里面讲到反面冲击，还有在之前东欧看到的，还有西北欧看到的，会把它放在一起，大概只到达这样的层次而已。所以这大概是我整个课程的设计的一个就是想法，然后一个流程，还有我使用一些教学工具。那教学工具的部分也是因为资讯的部分通常都会有一点点小状况。那今天发生小状况就是有一些网址他们没有办法，网络好像有一点点问题，所以他们没有办法马上做得到。那上礼拜其实我上礼拜已经有来跟这个班上学生先接触过，我有设计一个课前课。课前课就是从叙利亚，然后难民的定义，然后东欧的位置，我让他们先来熟悉平板的操作，还有 Google Earth 的操作，然后还有什么读 QR code 的操作。所以学生今天还有这个 Hit or Miss 的操作，其实学生他们在上礼拜操作过后，今天在上课前都还蛮上手的。所以其实这是一些教材媒体上面的一个媒介。所以今天刚好透过这样的方式，其实各位老师也可以在现场来，因为现在资讯设备越来越多嘛。那有时候你打一连串的网址或直接抓文章贴在上面给学生，等于是很密密麻麻，对学生来讲是一个非常乱。你如果有想要给学生补充资料，其实你可以把它用 QR code 输入，然后他们现在都有智慧型手机，他们只要一扫，他们就可以回去马上看这些图文。你也不用再额外花钱再印这些学习单出来，看他们要不要看。如果有兴趣的同学，就会自己去加深加广来看。然后那个 Google Earth 的那个设计那个媒介，我这边可以推荐老师来用一下。它有一个就是中研院它有写一个程式，它把 Excel 的工具，把它跟 Google Earth 来做结合。你的属性资料你可以打在就是 Excel 里面，那些资料是去世界银行去抓这些 database。然后是以在2014年的国际，就是所有的难民的来源，最多还是叙利亚，在2014年大概有400万人。那所以我们从里面就可以看得出来，整个的难民它分布，然后还有它的什么数量多寡，所以它可以用这种属性资料方式，然后空间的方式，就是在 Google Earth 里面来做一个呈现。这也是一个蛮棒的、直接很直观的一个教学的，就是题材。所以老师们回去也可以来做这样的尝试。好，以上是我简单的一些教学理念跟课程设计的流程。好，谢谢各位老师。那现在已经30几分了，因为我们本来就到40分了不过没关系，我们每一组2分钟，好不好？那我们精简的对我们所观察的来做报告。来，第一组，哪一位？各位老师好，我是和平高中国中部的老师。那我们是第一组观察第一组，那因为第一组呢，他们有不好意思，我是和平高中国中部的老师，我叫王同学，叫我好。那我今天负责观察是第一组的同学，那第一组我们分别有2个男生跟2个女生。那在整堂课的过程中，我发现呢，我们两位老师发现，男生通常会跟男生讨论，然后女生都跟女生讨论，然后他们讨论的声音小到连我跟观课老师都听不太到，对，就发现他们虽然有讨论，但是非常小声。那大部分普遍情况都是一个同学先写之后呢，然后其他同学就拿他答案来看这样子。对，就是比较少一起讨论的情况。那我们这组比较特别，是一开始那个操作就看不到文章。那我发现那严如老师就是立刻来帮忙他们这样子。但到最后就是好像他们都开不起文章，所以他们后来就是直接看老师的报告，然后直接操作这样。就是其实还蛮顺利的，只不过就是他们一直都没有被抽到签，所以他们都没有回答的机会，所以他们到最后好像也是得了3分。那最后好像有个男生终于看不下去了，然后才主动举手回答老师的最后一个问题，这样子。对，所以就是他们这组比较可惜，就是讨论的主动性好像比较低一点点，但是他们在过程中是非常专注听老师上课，也非常认真再翻回去第2课看前面欧盟内容的部分，就对照神跟条约或是欧盟这样子。那可以看出他们对课程的投入是还投入度是蛮高的这样子。对，那也很佩服严老师，因为今天很多人，那他没拿麦克风，那外面又很吵，一堆人这样子。对，所以就是觉得这堂课就是，而且他们也很投入每个活动，就觉得今天这堂课算蛮成功的。好，谢谢第一组，来第2组。台下
南哥老师，大家好，我是兰州国中的地理老师，我叫李玉君。那我们观察第2组，我们是2位老师都觉得这组的学生还蛮积极的，因为他们4个只要是听到要讨论的东西，他们都会先自己写下自己的答案，然后才去跟对方互相看一下说，哎，我哪些答案我有写，你没写，那你为什么写这个答案？他们之间也会做交流、做讨论。所以我在观察的时候，其实觉得他们在对于整个欧洲的认识，那个先辈知识还有架构，其实还蛮完整的。因为我自己现在也在教9年级这个部分，可是我的学生的话会变成说，我现在在讲东欧，可是他们西欧跟北欧已经忘得差不多了，那个概念就比较不会连接这么好，所以其实我还蛮佩服这位老师把他们的架构建构那么完整，也让他们就是也很积极的愿意去讨论、去找资料，有忘记什么东西，他们也都知道说，哎，在哪个地方学过，那我就去翻那边的资料，这是我今天在课堂上的观察。谢谢。好，谢谢。第3组。各位老师好，您这组观看那个第3组，其实跟第1组的状况很相似。我们的学生成员是3个男生1个女生。那一开始在操作平板的时候是2个男生操作平板，然后他们就两讨论，然后包含说后来在讨论问题的时候，也都是原本拿平板那2个男生，感觉是比较主动的有在互相询问答案，然后旁边没有操作平板的时候就变成是你们写什么东西，然后他们就把它传抄下来，然后。再来的话是，老师在讲的时候，他们其实都很专心在听。可是我们这组的讨论风气，我们也觉得是比较普通一些。然后他们大部分都是只有一个主要的分子，叫做宣航的，他可能是成绩比较好，而且他动作也比较快，所以一开始在填9宫格的时候，他一边看影片就可以立刻写下来，而且老师影片播完他就写完6个9宫格，然后所以其他同学自然就会依附在他，然后问他说，哎，那答案是什么？可是就变成说，其他同学他们的想法就没有办法提供出来给整组做意见，然后再来是可能是因为抽签的签运，这样不知道算是幸运还是不幸。他们从头到尾都只有抽到1次，然后是一个戴口罩的小男生，他本身在组内就是属于比较静默的一个。然后他回答完之后呢，其他3个人其实都没有被抽到，然后所以他们其实也比较欠缺主动举手回答老师问题，然后再去补充额外的答案。所以到后半段的时候，他们就有些人就开始听到别组答案，默默写下来。他们就我觉得可能也是讨论的内容不够完备，所以他们信心不足的情况之下就不好意思举手。但是他们还不错，就是他们也会回去翻看课本，还有他们之前老师给他们的讲义，还有听到别组的答案的时候，他们几个同学就会赶快把别人的答案再补在自己学习单上面，所以他们是纸笔的操作是做得不错的。然后我有观察到他们在观看影片还有操作互动的一些时候，其实专注力比较高。谢谢。好，谢谢老师。来第4组。张国栋老师，然后我们观察的是2个男生2个女生，然后刚好是1男1女坐在一起。那我觉得他们还不错，就是不管是谁在操作平板，然后另外1个人都会主动参与讨论，然后他们也就是会不是说就是看他操作这样而已。好，然后再来在讨论一些议题的时候啊，他们那一组有一个维俊，好像就是那一次的主导者，然后大家会听他说，或者有意见就会听他意见。像他回答了，他举手回答一个答案是气候嘛，就是他们那一组有其他同学怀疑他，哎，为什么是气候？那他就立刻用他的说法，就是把大家都说服了。甚至他们有疑问的时候，他们也不会再去找课本或者讲义再出来讨论一下，就他就会直接说服大家。然后还有一个是戴口罩的男生，然后他虽然很少发言，可能也是身体不太舒服的关系，可是他都一直去鼓励其他人抢答、举手回答，而且他会提供答案。好，然后那一组里面呢，有另外一个女生有荣轩，她是有举手抢答的，然后另外一个是被抽到的，然后都是正确答案，所以我觉得他们还算不错，就是说讨论的时候比较少整组激起的火花这样子。好，谢谢。好，谢谢第4组，来第5组。对不起，我是大学高中国小老师，然后我觉得在我这一组前面2个人他们是比较主动发言的，但是其他2个人他们参与度比较低，跟他都会自己去翻课本，然后或者是依附那个有发言的同学。那在整组来说，从
林如老师从头到尾他们都非常专注，非常专注在学习。那只是讨论时间，因为每一次好像就只有2分钟，其实题目有3题，但是只有2分钟，他们其实还在想、还在写的时候，时间差不多就到了，所以大概就因为那个比较主动发言讲完时间就已经到了。对，这是我觉得比较可惜的。那我提一个小小的建议，就是像最后那个欧盟的题目有3题嘛，那有6组，如果2组讨论1题，2组讨论1题，那个时间是不是它可以拉长，然后更深入的去发表的时候，那你要就是刘老师要回馈就会比较少，就会比较紧张。好，谢谢第5组，来第6组。大家好，我是方和国中的地理老师蔡地正。那我们观察第6组，我觉得他们太优了，他们真的很优，他们是3女1男。那刚开始我们观察到那3个女生是主要的，就很活泼的讨论，男生感觉比较安静。那在回答问题的时候呢，3个女生都有回答到，甚至有人都回答2个问题、3个问题。可是呢，我在最后一刻看到那男生终于举手，被老师看到了。老师看到他起来回答问题以后呢，坐下来的时候表情非常的开心，好像松了一口气。或是他有为他们那一组贡献。所以我要讲说呢，我今天看到我们那一组有合作的现象出现，就是说，一组4个人，他们都很想要得分，很想为这一组贡献。那第2个的话，在讨论方面，我觉得这组跟其他前面5组不一样的地方是，我看到教导的动作，就是说呢，有一个女生她比较活泼，是坐在右前方，一个姓陈的女生，对，她会教旁边的一个姓黄的女生。我看到他们在讨论的时候，然后他就这样有手有动一下，然后才这样很努力的教导他。所以我觉得这个，我就有点感动啊，就是说有教导的动作。然后再来的话呢，就是他们的规矩都蛮好的，就是讨论的时候那个音量是蛮适中的，这在一般国中生应该比较少看到，所以我这个蛮佩服的。那最后的话，我觉得这一组的话，他们是有动脑的一个组，会善用策略回答问题。谢谢。好，谢谢老师啊。那6组都考过了，来，颜老师要给老师一个回馈，要不要？好。那其实当初要来南南教这门课，也是有点惶恐，因为不是自己特质，不是自己习惯的学生。那所以遇到这样的问题的时候，其实我在上礼拜就先跟他们班的导师叫雅云老师跟周老师。然后我们就先练习过，然后他们问他们平常有没有这种分组的习惯啊，讨论的习惯。那这其实好像是沿用他们数学课的分组，所以我就刚好问他们数学课的分组。然后因为他们老师把他们班治理的非常非常好，所以他们班的成绩没有他们班的秩序。其实上次来上课的时候，其实不管有没有那么多人在旁边看，上次上课的时候情况也是还蛮不错的一个班级。那所以其实上次课来其实都是还蛮顺利的。那今天在上这堂课，其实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尝试。这个尝试主要是说，所以我们那时候在想说，议题跟知识之间到底要怎么去做一个结合。那所以我后来就是想法就是说，这堂课的层次拉到就是说，可以慢慢去培养学生他的一些素养，就顺便来就是呼应到一起的课纲。那所以他们学这些基础的知识是要用在就是要来分析这些问题。然后要来想一些解决问题的方式，那所以其实这算是一门课程的尝试啊。那它比较适合用的章节，其实是适合用在学生学完整个欧洲之后，那我们可以带他们来看这样的一个流程，然后顺便可以帮助他们来复习欧洲的一些基本的知识内容。所以这是以上是在上这堂课还有上这堂课一些心得跟感想。那其实，在分组合作学习的策略上，因为我毕竟是第一次才接触他们班，所以有一些包含他们班的学生的特质啊，然后还有一些讨论的策略啊，还没有办法那么的上手。那其实还是有些特质，像是在爽文国中的王正中主任啊，他就有用一个方式，要怎样鼓励那种比较少发言的同学来发言，他把学生依照程度分成4种等级，叫做 A 咖、B 咖、C 咖、D 咖，然后 D 咖的分数是乘以4，那 A 咖的分数是乘以1。对所以他们班的组内的 A 咖或 B 咖就是尽量教会 C 咖跟 D 咖来对答。那所以这样其实会有一个比较容易教导的，就是一个互动的一个产生。那因为我毕竟是第2次来上他们的课嘛。
我还没有办法根据他们的程度，还有根据这样的一个就是设计的，就是计分的方式来跟他们来做说明。那不过这是老师以后在做分组的时候会采取用的一个分组的一个策略，或者是像是那个他主任他在观课的时候，他分组又把学生设成不同的那种就是分工的内容，有些是负责在做就是领导，然后有些负责在做记录，那有些是负责在填答案，像这些，他每个学生他就有不同的策略分组的任务给他，告诉他们说你在这个组里面就是要做什么，这也是一个策略之一。那主要是因为毕竟孩子才接触没多久，我还没有办法那么就是细分到就是说孩子兼具孩子的特质来做这样的设计。那不过这也是以后可以努力的一个方向。好，谢谢各位老师。好，那今天非常的开心哈，严鲁老师示范了使用很多种媒体啊，平板啊、影片啊、e-miss 啊，就很多的东西，然后让我们也真是看到分组合作学习，其实不管是我们正宗模式，或者是代理模式，其实都在老师的心中，因为毕竟教学是一个模式哈。第二个国际素养，就是我们要教素养，素养怎么教？那严鲁老师告诉我们一个可行的方法，就是在一个单元或两个单元结束之后，然后做一个同整课程，然后带出形式跟行动，它是我们在做国际素养教学可以采用的模式。那我们不可能每一堂课都是给学生很大，就是给他们实在的行动很困难，对不对？可是我们一个学期能够来一次这样的一个活动，总是对学生来讲是让他所学跟所生活的可以能够怎样做结合，这是可行的。那我想，不管是哪一个素养，它都是需要我们采取行动。好，那我们再一次热烈掌声来谢谢严鲁老师，谢谢我们6组观课老师6位报告人，我们给我们自己一个热烈掌声。谢谢，好，谢谢大家，下次再见。